然后就开始待在一个房间，我要疯掉了。哦，大狗狗。我的举起。好可爱！哦，这个是这个镜子，哎，这个质感很不错哎。便签的，好重！这个纸的东西就是特重。哎呦，这个也不知道是个啥啊！这个也是便签本，很好看的便签本。哦，这个我超级喜欢，当初看的时候超级喜欢这个。代办清单，然后一盒亮亮的东西，然后盒装贴纸，哇，这好可爱！经典人物，小熊坏豆，贴纸，一般的贴纸。是硬封的，有质感。这是便条纸，就是它没有粘性的。真的超可爱。但是这一桶是怎么回事？可以带去素材，然后可爱一盒贴纸，我好像订太多了，超可爱！这好像是2入贴纸，胶带，它弄得好随便哦。
是要就是要拿来做那个音乐墙的。我这个看起来有点不妙。包装袋呢？难撞。不知道这有没有用，我们来试试看。我因为我是现在上面啦，还有没装到的，很可爱的。对，我又进了一些本子，但这个本子是超级可爱的，它是焦糖色旋律系列，我超喜欢焦糖色旋律系列，它的贴纸啊，然后便签纸都做得很好，都超级可爱。哇，太可爱了吧！这个送人跟自己用都超级合适的，这个很像我的一个朋友，可以考虑送给他，虽然他现在已经不是长头发。然后这个可爱，非常结束。铅笔盒，然后也有很大的化妆包，这个非常适合装眼泪丝的，因为我的化妆品不是特别多。超大一个，超级大，看，超级大的。毛毡是这样念吗？毛毡的袋子，一个小钩袋，这个也很可爱。还有小的有大的。因为之前有人在问小的，然后就把小的款式都买齐了。哇，超多毛茸茸发夹，非常需要，感觉可以各拿一个。粉色的。白色、黑色，应该是米色，黑色。这样，很好看。之前是卖，好像也是卖这个颜色吧。然后还有其他的，蓝色的、灰色、咖色。咖啡色的，这次有咖啡色的。为什么有一堆蓝色？然后黑色的、粉色的、紫色、黑色补了很多。然后还有彩色的，这个好像会比较，不知道实用一点吧。我觉得黑色是最实用的，因为好像学校好像是不能用其他颜色的橡皮筋，会被骂吗？不知道。反正黑色绝对是最低调的。你喜欢高调你就用这个，喜欢低调就用这个，真棒！开箱结束了，没有任何，我订了好多东西哦。对不起，我要整理，好累。最难的东西不是整理，是把这一堆全部都搬回住处。这才是最难的，我完了。我没了。